我们一起来看《云之羽》第三集。江姑娘在来宫门之前已经有了心上人，可是迫于家族的压力，不得不参加新娘备选。她对于这段婚姻很是抵触。三个人聊了一会儿，云为山在江姑娘的茶盏里放了些药物，眼见她喝了下去。第二天一早，传出了江姑娘被害的消息，守卫们马上开始封锁调查，所有的新娘都被叫到了屋外，却唯独云为山不见踪影。上官浅看到云为山一身黑衣躲在屋顶，他便使了一个眼色让他去自己的屋里躲避。随后上官浅询问守卫们是不是在找云为山，得到肯定的回答后，他称云为山是由于脸上起了有传染性的红疹，所以一直待在自己的屋里。云为山顿时明白了上官浅的用意，他迅速喝下了随身携带的药物，然后脱衣钻进了被子里。守卫们立即进入上官浅的房屋查看，尽管看到了云为山脸上出现的红疹，但带队头目还是掀开被子查看，结果看到了灌露后背的云为山，他们这才赔礼道歉后离去。上官浅将调制好的解药递给了云为山，如果再不服用的话，恐怕他的脸上真的会留下疤痕。云为山猜测他可能也是无风的人，于是说出了暗号。询问之后得知上官浅竟然是比自己高一级别的妹，他多少有些意外。宫门突然出现变故，整个宫门笼罩在一片肃杀的气氛之中。公子羽被叫到了宫门长老院，长老直接告诉他，父亲宫宏宇和兄长宫焕宇出现意外而亡，他们按照宫门规定启动缺席继承规则，由公子羽继承执任之位。这样的变故和突如其来的继承让公子羽一时难以接受。按照规定，被选上宫门执任之位的人要在后背上刺上密文，而这个位置的意义不言而喻，他的未来将会与宫门锁定在一起，既要为宫门而生，也得为宫门去死。公子羽一边忍受着刺字的痛苦，一边回忆起小时候自己在给父亲搓背时他所说的话，不由得潸然泪下。公云只听说执任和少主同时离世，由公子羽接任了执任之位，他非常不忿，因为兄长公上爵的牌位在公子羽之前。长老耐心地解释原因，宫门不可一日无主，执任和下一任继承人同时殒命，就必须启动补缺继承人相关规定，如今宫上角并不在宫门之内，只有公子羽符合条件，所以长老们才一致做出这样的决定。大雪纷飞，似乎在替父兄申诉着悲哀。在宫宏宇和宫焕宇的葬礼办完后，公子羽坐在屋前回忆起与父兄在一起的点点滴滴，虽然父亲总是对他非常严厉，但从心底里还是非常爱护他的。如今天人永隔，公子羽心情非常低落。金凡看到这一幕后过来劝说，事已至此，一切还得向前看。公子羽也慢慢定下心神，尽管他并不惦记执任之位，但他可以凭借这个位置才调查清楚父兄被杀的真相。公子羽在得知明雾姬是最后见到父亲的人，他便借着问候的名义过去询问。明雾姬称昨晚他在书房里给宫宏宇父子温茶，之后有人把被抓的无风刺客带了过来，他出门回避，不一会就看到屋子里三人打斗起来，随后灯光全熄，他喊叫侍卫却无人应答，于是进屋查看才发现三人全部殒命。公子羽听罢随即去找侍卫对证，得知是兄长把无风刺客带去见父亲的，他怀疑女刺客身上有鬼，于是便转头去查女刺客的物品，发现她的簪子上有残留的毒药，但以她的能力将父兄全部杀害。公子羽并不相信，金凡把江姑娘和云为山中毒的事告诉了公子羽，他觉得是有蹊跷，便前往女客住处查询。云为山和上官浅在这样的环境下等于是不结盟的结盟，二人必须相互通气相互帮忙。上官浅从云为山那里知道了执任和少主被杀的消息，他以为是云为山动的手，云为山知道他的心思，他之所以担心自己暴露是因为怕把他牵连出来。上官浅索性直接命令云为山不要轻举妄动，上次他给江姑娘下毒就差点扰乱了自己的计划，眼下立即将手上的扣单洗去，不要被宫门的人发现。公子羽查看了江姑娘的病情，从医师那里得知父兄所中的毒与江姑娘的毒病有没有什么联系，他想去云为山那里查探，半路上却意外看到有人在放河灯，这引起了公子羽的怀疑，他和金凡分头寻找放河灯的人，结果公子羽发现了云为山，云为山还跟他打斗起来，